昨天赛迦奥特曼用直升券升到了6星啊，现在是66级，战力达到了64万。虽然赛迦可以用直升券啊，但是它并不能用万能碎片兑换，传说英雄选择器也是不可以的。而且这一次用直升券的活动应该在下一次版本更新就会结束。接下来做一下赛迦奥特曼的皮肤啊。我直接用4星的皮肤直升券将它进阶到4星，看一下这个战力提升了38000多，还可以的啊。然后我这里还有200个皮肤碎片啊，来再点一下，又提升了1900多，这个提升还是比较明显的。赛迦现在战力达到了68万，接下来用赛迦来打一下荣耀之战3v3。我们要找满级阵容来打一下啊！直接一波3技能，哦呦，对方的迪迦还挺能扛的嘛！再来一波2技能，赛迦斩刃，哦呦，哎，这有点意思啊！对方这几个很弱的角色居然扛了这么久，碰上了满级阵容啊！我先来一波4技能，音速撞击，这个哇！对方的雷杰多已经残了，我再来一波赛迦斩刃，雷杰多已经挂掉了，只剩下赛罗无限了啊！看来赛迦还是给赛罗很大的面子嘛，让赛罗扛到了最后啊！毕竟我有赛罗一半的力量嘛。来，再来一波3技能赛迦斩刃，哎。对方的赛罗无限是带了这个蛊惑核心啊！哎，我还以为中断掉了。哎，对方这个赛罗无限怎么这么能扛？好神奇！怎么比雷杰多还能扛了？这一把的对手就容易打了吧？居然才1星！这一把的对手。3个都是60多级6星，哎呀，我一上来被混乱了，贝利亚里已经挂了，测我一波大招，极限之拳，害怕杰顿你挂了，音速撞击直接搞定。再用赛迦来打一下排位赛，我现在钻石段位35名，我挑一个满级的格罗布来打一下，毕竟上一个版本格罗布是最强的角色嘛。当然，我们首先要干掉对方的捷德终极啊。我们赛迦现在是价值128，哎，捷德终极可是价值648的英雄啊，更强悍一些。来，赛迦来一波音速撞击！我们赛迦的4技能和大招是无敌的啊！格罗布，你是在放无敌技能吗？格罗布，吃我一波极限之拳，一拳砸下来，有一点点哎。我发现这个赛迦的4、5技能好像可以一直连上啊！来，是不是可以连上？我看一下，是可以连上啊。因为这个技能的时间真的是相当长啊！像大招放完之后，这个大招这里就只剩下5秒了。这个。赛迦的话也可以称之为无敌英雄了。哇，这个无敌战队又多了一个成员啊！虽然我们就2个无敌技能，但可以连上啊，是吧？来，使劲的连！来，格罗布，拿命来！冲下来，能不能干掉格罗布？已经干掉了，对方还剩一个
极恶贝利亚，极恶贝利亚已经被干残了。打极恶的话，我觉得还是可以放一下3技能啊。3技能走起。大招就不放了啊，这个大招太浪费时间了。来吃我一波飞镖，哎呦，完了完了，被极恶干晕了，还是有一点小危险。来一波4技能，我砸，把投票扔出去，哇，这有点危险。危险！这个极恶这一波把我的赛迦的血已经打残了，看来我的赛迦还是用4、5技能无敌的。我要成功1条3了，成功1条3，好漂亮！极恶已经挂了 ，nice， 非常给力啊！有小伙伴说格罗布这个版本有可能会被削弱了，那我用格罗布来打一下等离子火花塔黑暗扎基，来一波大招看一下。哎呀，正好碰上了黑暗扎基，哎，这也搞定了。虽然碰上了黑暗扎基的大招。但是黑暗扎基中了一个流血效果，还是挂掉了。再用格罗布打一下噩梦火魔，还是一击大招啊！来，我的光轮飞斩，我斩，感觉应该是没有被削弱啊。再上一下赛迦，赛迦我觉得直接来一记赛迦斩刃。这个火魔打残了，然后我来一记4技能音速撞击。我的赛迦为什么这么白呀？这好奇怪啊！今天赛罗无限挑战1000钻石挑战，我派上高级融合的材料高斯奥特曼。高斯奥特曼的大招是一个自损型的玩法，一般平时我们用的少哦。这一波大招放出来还是不错的啊！能不能赚？能不能？哇塞，0.1倍，亏大了。然后我把日常活动这里今天的奖励领取一下，然后我看一下钻石消耗大返利，诶，我应该是很接近1万的。这个赛的无限挑战钻石消耗它是不算的吗？有点意思，应该是不算啊。好了，暑期活动这里今天的许愿奖励，我们还是领钻石77，运气不错啊，这里最多就80嘛。好了，今天这一期就玩到这里，请关注我，我是亮哥。